哇，白马！骑马还有，你看我们的名角拿在那手里了。哎，真的。糟了，看大哥你好。看起来是杀人不眨眼。哎呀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我中线啦。啊，这无理无言。啊，什么无理无言？那么二郎话，我没算啦，阿公呢？哎，来你的马场啊。哎，小钱，小钱。你好，我是。你是厂长啦。对对对。我就知道护理马场啊，哇！以前啊，我们拍戏就来过这里啦。这么熟呢，一定直接拿了。不行，啊，今天来这里是要台中县这个两马观光季啊，是吗？你们要来做一个比赛，好，设计的铁马和我们的迷你马来一次比赛。它这个算迷你马？迷你马，迷你马。那我们两不是侏儒吗？不行啊，你们是我们的快马、铁马。是吗？我们骑铁马，它骑真的马了。对。那我考你一个，做一个障碍。等一下，我马有障碍，我考你一个问题。是，考你一个问题。是。台湾最大一个县是什么县？台湾最大一个县是台北县。错。大外行。什么什么？活动县啊！我来跟你讲哦，第一县哦，啊，第二县。再考。有什么好开心的？再考。再考一个。再考那一个，这个是什么？是 one two three four， 是吧？请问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龙爪，你知道了吗？我知道啊。这叫 wonderful， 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这个是什么字？ X， 我帮你，嘿嘿。X， 这是什么？你在啊？你在。啊，告诉他。X 啊！你把 X 来喘哦，其实哎阿妮，你连怎么连抖都不太会啊！女生不方便前面夹住了。X 啊！哎阿妮，我那个比赛，还没比赛，还要比赛？有障碍的，马跳这个障碍。我们铁马也要跳。你们走从那边走，你们用两个那个木屋啊，是的，要 S 型一下。好吧，那就开干吧。好，这样我们先跟这个马。我来处理一下。准备，走。哎，秘密武器当然就是要拿出来啦。我们都传遍遍啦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哎，新鲜的好香哦，你闻。还有更厉害的就是这一锅啦。哎，爱心糖哎。Sugar， 你闻。Oh yeah。哎呦。来，我来处理一下。哦教练，出发了！哎，就这样。哎呦，啊，拍谁？这一个。啊！哎 ，Vicky， 你帮我一下，关起来给他吃。好了，来，预备，准备，出发啦！杀！快点，上坡！快！哎，他怎么不吃了？等一下！快点！下坡！快点！来！杀！快点 ！S 型吗？对 ，S 型。S 型还好，难不倒。不用！啊，要！对！要！快！没关系，快跑的，快！啊，是啊，啊，完蛋了！哎，啊，这个要用扛的，劈腿过去啊！怎么劈腿啊？啊！1、2、3，哎呦，要死！快！啊，也好，快！
先生啊，你是故意输给我们的吧？不是，过关了也要没有过关了要处罚一下，真的吗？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怎么要处罚？处罚一定是很严重的。啊！哇，嘴对嘴啊！哎呀，我跟他吗？嘴对嘴 kiss。哎呀，我们输了啦！你刚刚我跟谁啊？我跟谁？真是没有啊！真是哦！哎呦，我沟通一下，可以来，为了节目收视率嘛，我们就说我们是输了。没有，来一下，什么？难得有这种机会，谢谢厂长，谢谢你这样的安排。厂长不是不是啊，是教练输，教练对马青一个。哦，人跟马青嘴。对对对对对。哎呀，我输了，这个不是吗？你都开黑不对，不是啊，嘴对嘴啊，嘴对嘴在这里。教练跟你亲也可以。我还不老了，我这个。我宪哥亲一个，真的吗？你敢跟他亲嘴啊？我看看，不知道，看一下看一下。跟马亲嘴，哦。哦，哎呦，好恶啊！哦，好，我不要要，好恶那个黄板牙，就这样子。亲嘴，我们就把这个我们芒果今天轻松了，今天好，把这个谜底啊，赶快公布。水梨，水梨，哦，水梨，好好。那我们这边。现在整个营运来讲好不好？好，还不错的。对对对，现在是两马节，对不对？对，两马这个观光季，希望大家骑马，骑马可以强身瘦身。哎，骑马它可以强身又瘦身，护理马场真好玩。这个地方呀，哎有青草，哎有树木，哎有水泥，哎大家一起来玩吧。接着让小贤来介绍下面的内容啊。小心，草地上会有马大便。哎，这个马大便，它代表是黄金，好多的黄金。如果你踩到马大便，代表踩到黄金，那代表一件事，就是恭喜你脚很臭。我也，恭喜。没押韵了，看一下。